点传师慈悲，9点了。好各位点传师各位领任副领任、组长、副组长以及各位前贤大德，大家晚安。今天爱祥诵经呢由后学学习带读来导读我们现在呢就开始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今不见节写无为贤道人，不持妄想不求真，无名实性即佛性，幻化空身即法身，法身解了无一物，本源自性天真佛，五蕴浮云空气来，三毒水泡须出没，正实相无人法，刹那灭却阿鼻业。若将妄语狂众生，自招拔舌成杀绝，顿绝了如来禅，六度万行体中圆。梦里明明有六气，劫后空空无大千，无罪无损益，即灭性中莫问密，彼来沉静莫未增魔，今入昏明悉剖析，学无念水无声，若实无声无不生，唤起机关牧人问，求佛施功早晚成，放肆大莫把捉，即灭性中水隐浊，知行无常一切空，即是如来大圆觉，决定说表真生，有人不肯认情真，直觉根源佛所应，斋业寻之我不能，摩尼之人不是，如来藏理亲说得，六般波神用空不空，一颗圆光色非色，净五根得五力，为正乃知难可测，镜里看行见不然，水中作业真脸得，常独行常独步，达者同游涅盘路，吊骨神清风至高，貌翠骨刚忍不顾，穷世子可称贫，实是生贫道不贫，贫则身长披履合，道则心常无价真，无价真用无尽，利物应机终不吝，三身四智体中圆，八节六通心地应，上士一节一切了，中下多闻多不信，自我怀中解过一，水能向外夸精进，从他棒任他挥，把火烧天除住皮，我闻恰是引甘露，消融遁入不思议，观恶言是功德，此则成无善之事，不因善谤起冤亲，而表无生持忍力，中亦通说亦通，定慧圆明不自空，非但我今独达了，无杀之佛体皆同，狮子逢不畏缩，百兽闻之皆恼裂，相向奔波失窃威，天龙即听生心悦，游江海
涉山川，寻思访道未参禅。注从论德朝夕路，了知生死不相关。行一禅，坐一禅，以默动静体安然。纵意风刀长谈谈，假劳毒药也闲闲。我师得见燃灯佛，多劫成为人汝仙。几回生，几回死，生死悠悠无定止。自从顿悟了无生，于之融而合，忧喜入深山，自然落。沉云幽邃长松下，悠游静坐野生家。气急安居时潇洒，节急了不施功。一切有为法不同，志向不思生天福。有如阳见色虚空，是地尽见还罪。招得生来不如意，真是无为实相门。一超逐入如来地，但得本莫愁莫。如镜琉璃含宝业，既能解得如意珠。自利利他终不竭，将夜照松风吹。永夜清宵何所为？佛性借诸心地印，误入云霞体上衣。降龙波结降龙波结虎袭，两孤金环名利利，不是彪形稀世词。如来宝藏清中基，不求真，不断妄。了知二法空无相，无相无空无不空，即是如来真实相。心净明见无碍，豁然迎彻周沙界。万象森罗影现中，一颗圆光辉内外。豁达空波因果，茫茫淡淡遭殃祸。气由着空并亦然，宛如壁逆而陀佛。舍妄心起真理，起舍之心成巧为。谁人不了用修行，真诚认解将为止。神法才昧功德，莫不由失心意识。是以禅门了却心，遁入无生之见地。大丈夫秉慧见，般若风息金刚焰。非但空缺外道心，早生若怯天魔胆。正法雷即法鼓，不持云虚洒甘露。龙象触踏任无边，三圣五性皆醒悟。雪山为逆更无杂，纯知醍醐我常纳。一性圆通一切性，一法遍含一切法。一叶普现一切水，一切水液一叶色。诸佛法身入我性，我性同共如来合。一地具足一切地，非色非心非行业。弹指圆成八万门，刹那灭却三奇劫。一切事迹非事迹，于无灵界何交涉？不可毁，不可占。体若虚空，
勿崖岸，不离当时常常住湛然。觅得秘籍知今不可见，岂不得？舍不得，不可得中，只莫得。莫时说，说时莫。大师门开，无拥塞。有人问我解何中？报道摩诃般若力。或是或非人不是，逆行顺行天莫测。吾早曾经多劫修，不是等闲相狂惑。见法传地中直，明明无次朝夕事。第一迦摄所传灯，28代西天记。法东流入除土，菩提达摩为出处。6代祖依天下闻，或人得道何穷数？真不立，妄不空。妄本空，有无记前不空空，20空文言不着。一性如来体自同，心是根，法是尘。两种有如镜上衡，能够镜子光实现。心法双旺性极真，皆末法24，众生福果难调制。气盛眼虚邪见深，魔强法弱多怨害。闻说如来顿教门，恨不灭除令瓦碎。坐在心，殃在身。不惜淹死更由人，亦得不遭无间业。莫谤如来正法轮，旃檀林无杂事。亦密深沉师子住，竟林间独自游。左朔飞禽皆远去，狮子儿众随后。3岁便能大笑逢，若是铁杆竺法王，100年妖怪悉开口。言顿教武无人听，有疑不决逐悉真。不是三生成人魔，修行恐落断肠坑。非不非，是不是？差之毫厘失千里。是则容你顿成佛，非者善心生现罪。吾早年来积邪问，亦真讨师寻经论。分别名相不知修，入海算沙不住困。却被如来苦阿者，属他珍宝有何益？从来乘凳皆虚行，多年狂作风尘客。种性邪，错知节，不达如来言顿住。二圣精进悟道心，外道聪明无智慧。亦愚痴亦小癌，空前纸上生时节。直指为业狂施功，根净法中悉内怪。不见一法即如来，方得名为观自在。了即业障本来空，为了应虚还是在。机逢王善不能参，并依往争得陀。在亦行禅之见地，火中生言终不坏。永失幻众无生，早死成佛。疑今在，狮子逢无畏说。身皆懵懂顽皮答，彼之幻众占菩提。
不见如来开秘诀，有二比丘幻影沙，玻璃荧光争最节，维摩大士顿除疑，犹如鹤入消霜鞋，不思议解力脱。妙用沙也无极，世事供养感慈劳，万两黄金亦消得。昆骨脆身为执着，一计了然超百亿。法中王最高圣，沙如来共振。我今解除如意珠，信受之者皆相应。了了见，无一物，亦无人，亦无火。大千沙界海中哦，一切圣贤如电符，假使铁人顶上悬，定会圆明终不失。日可冷，夜可热，众魔不能坏真说。象驾真龙满净土，谁见螳螂复计策？大象不有一精进，不有一途径。大悟不计于小节，莫将管见莫半苍苍。未了无尽未惊觉，恭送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轻。灵宝齐鲁灵山地，莲花印证考三圣。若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说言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雾极图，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母，九莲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线，说言显化在古东。南北两节连中续，混言古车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通。婴儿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耳点铁化成金。每日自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勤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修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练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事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智，赦罪三朝救众生。救苦天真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是为菩萨救众生。紧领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不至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择其照其遮日夜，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世卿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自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真。无妨敕令记下生，说服蓝颜归正中。来往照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
婴儿差你常持殿，学神不敢来近身。持殿一变神通大，持殿两变得超生，持殿三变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练其真言归佛定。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十叩首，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的姓名。弟子洪星星，赵长明，燕江以上，燕江以上诵经功德，燕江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回向于天地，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父母，回向于父母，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恳叩请辞，恳叩请辞，弥勒祖师，弥勒祖师，南海古佛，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月会菩萨，月会菩萨，慈悲做主，慈悲做主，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世所自导，圣慈昭格采纳，世所自导，圣慈昭格采纳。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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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各位点传师，各位领任、不领任，各位组长、副组长以及各位浅显大德，我们今天诵经就到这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平安，感恩，感恩点传师，也感恩各位浅显大众一起护持，一起诵经回向，晚安。点传师们晚安。很优秀的浅显晚安，感恩啊，组长晚安，红坛主晚安，高老师晚安。很优秀的浅显晚安哦，感恩啊，感恩父亲的慈悲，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各位点传师，红领任好晚安，林浅显晚安，张浅显晚安，感恩。各位点传师，各位领任，各位副领任，各位组长，各位坛主，各位讲师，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